7，身家9000亿，最爱免费的。他是美国一家基因检测生技公司创办人沃吉斯基，和目前已分居 Google 共同创办人的丈夫布林，共同持有9000多亿台币的家产。但这么有钱的女人，却自曝自己是个小气财神。她说，小时候家里穷，看到有免费的食物就拼命拿。她节俭诚信，不喜欢消费，还认为搭地铁就可以到任何地方是最棒的娱乐。他还曾狂喝公司免费提供的胡萝卜汁，喝到整个人变橘色呢。懂新闻，但他还是捐很多钱哟。报道。